你改装的汽车音响真的需要指正垫吗？贴太多指正垫，小心你的铰链提早报废。在台湾，许多汽车音响厂商在改装的时候都会推荐客人安装指正垫，整车贴完往往都要再多增加1万到3万元的安装费用，这真的有效吗？还是它只是一个智商税？阿肥今天用我自己在汽车音响上面花了30几万的这个浅薄经验，用这种新手小白也能听得懂的方式来跟大家分享指正垫应该要怎么贴。首先，大家要先知道一件事情：你是要做汽车的隔音，还是做汽车的指正美声？你在网络上常常会看到店家分享这样子跟这样子的图片，将备胎槽跟门板贴得严严实实的，说自己没有任何的偷工减料，用了180公斤的材料在那边沾沾自喜。如果你今天是要做汽车隔音，那我认为无可厚非，全部贴满指正垫、隔音棉、吸音棉，做好相对的气密，它一定是最好的选择。因为无论是胎噪、风切声、人声、雨水的声音，其中它都包含了高、中、低音频，所以料塞得越满，它的隔音就会越好。但你今天只是要做汽车音响的美声，这边呢就有很多的误区，我一点一点的来跟大家分享。许多店家会拍摄影片，用一块铁板，或是用汽车的门板，用手指的关节去敲它，跟大家说它需不需要使用指正垫。你也很明显可以感受到，贴满指正垫之后，它的确声音会有所改变。但是门板喇叭它是低频的税震，我们用手指头关节去敲的这个声音，它是1K 左右的高频。嘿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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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错，所以真正辨别你需不需要贴门板的，是靠手掌的部分最有肉的地方去敲，看哪一个地方是钣金的最薄弱处。所以拿手指头去敲的店家，他们是在演戏还是真的不懂？门板钣金的地方，我们已经知道如何去辨别，找出门板最软、共鸣声最大的地方，但常常还是看到网络上店家分享全部贴好贴满，这样子整张贴上真的好吗？坦白讲，其实真的有良心的店家在网络上拍片分享过，这其实就是商业考量，把指正垫裁成一小张一小张的贴上去，像是在贴狗皮膏药一样，费工又不好看。为了跟不懂的客人好交代，那干脆选择一整张贴满。甚至有一些店家他会跟你们说，我这边贴一张算一张的钱，说自己相当的有良心呐。但是你们知道阿肥在做自己408的备胎箱的指正，用不到一块50×35的指正垫吗？站在声学的角度而言，贴太满会造成过度指正，能量吸收过度会造成中低音频的声音干涉，而你的钣金它不会反射震动，会造成音场的缩窄，反而你的细节会被吞掉。以下这个举例可能不太精准，但阿肥觉得应该是比较适合新手来理解。那如果有这一种高手有更好更简单的方式可以分享的话，可以在下方的留言区补充分享给大家来讨论。例如和尚在敲的那个磬，敲下去，它的那个金属的共鸣声很好听，很长，但你手摸上去那个磬之后，再敲下去，那个磬的声音就会马上断掉，就会变成锵锵锵锵，声音会变得干瘪。那是因为指正限制了磬的震动，虽然一个是高音，一个是低音但我认为这个举例在生活当中会比较好理解。适度的指正可以让低音变得更干净，但过度的指正反而会造成低音的干涉。好了，第3点，既然我们知道了如何找出钣金的嗡鸣声，也知道了指正垫不能全部贴满，那指正垫应该要怎么贴呢？糟糕，这讲下去要得罪一个行业。我们可以直接针对钣金的最薄弱处去做覆盖，理论上覆盖25%的面积就可以达到80到90%的指正效果。
而在钣金的弯折处以及加强筋的部分，不需要做任何的覆盖，并且指正垫把它裁切成圆形或是六角形的形状，会比一般把它裁成长方形来得好。最主要是为了打破规则驻坡，我们可以打开这个 FFT 的这个 APP 来看。简单来说，我们就是要减少某一个频率的共鸣，而裁切成长方形、方形的这一个尖角，很容易在震动的过程中，在尖角处产生应力的集中，造成规律的反射共振。那指正垫的大小其实可以裁切成3×3或是5×5这些大小的形状都是可以的。既然知道如何找出嗡鸣声，也知道了不能全部贴满钣金，并且也了解了圆形跟六角形是相对比较好的选择。那针对指正垫的材料该如何选择？我应该选择多合一的指正垫吗？请先认知3点：指正、密封、隔音。首先在钣金的内侧要做指正，而门板喇叭跟钣金之间的空腔处那些维修的孔洞，我们要把它密封起来，让它变成一个共振的腔室，防止这个声学的短路。而最内侧的门板跟喇叭之间可以铺上吸音棉跟隔音棉，来吸收线材零件所产生的这一种细碎的杂音。既然你了解了这些材料的顺序，那你觉得还要找多合一的产品吗？基本上目前的指正最好的选择就是丁基橡胶加上铝箔。个人建议选到这个3.5米左右的就差不多了。至于品牌的话，其实只要有出示这一种检验报告，证明它是耐热无毒的，其实我觉得都是可以的啦。新手朋友的话，你们其实可以选择在台湾买得到的这个大牌的，就是 STP 的指正垫，不然也可以选择对岸这一种合法工厂有检验报告的也可以。该怎么贴呢？我以 Peugeot 408的备胎箱为例子跟大家分享。可以看到它的备胎箱加强筋非常的多。408它本身其实在针对这些结构加强的部分，可以看到它其实下了非常多的功夫。有些店家会这样把它全部铺上去铺满，这真的是浪费。其实稍微敲一下，你们就会发现408的备胎箱真正会产生碎震共振的地方其实并不太多。我稍微用这张图片把它圈起来这个就是阿肥认为要贴的几个部分。来，这边要画一个重点有加强筋的地方不需要贴，有折角转折的地方，那个转角转折也不需要贴。我们要贴的地方就是在敲起来的这一种平面、大平面这些大面积的部分，我们才需要做指正。那基本上贴这个东西没有什么技术可言，把背胶撕开贴上去，用专用的滚轮，使尽你30年单身吃奶的力气给它滚，把它滚到整片变成平的，扎扎实实，里面没有任何的空气，压好压满。再来，阿肥的备胎比较重要的就是这个保丽龙的部分，因为我不想要把它拿起来很占空间，所以呢，我选择在低音周围的这个保丽龙这一圈呢，加上海绵垫。主要是为了吸收低音造成保丽龙过多的这个震动，并且我在保丽龙四周有贴上了 EVA 的泡棉，为了让它跟钣金四周的缝隙可以非常的紧密，整个塞进去它是不会震动的所以也不会产生保丽龙跟钣金摩擦产生出来的噪音。最后面我在备胎低中音的周围铺上这一种有阻尼感的 EVA 泡棉以及隔音棉，来减少可能产生的线材高频杂音。门板其实也是差不多的理论，而我自己敲起来408的门板加不加指正其实影响并不太大，因为它在门板喇叭的后方有一条加强筋，只要你的设备有 DSP 能做到全主动或是半主动的分音，基本上门板的钣金它是不会有共鸣声产生的。好，最后阿肥要卖课程啦，阿肥的线上音学课程正式上线啦！每节只要5487元就可以拥有从新手小白上手高级音学大师的能力。假的，你眼睛业障重。阿肥常常以往影片讲到这一种可能会影响到人家生意的事情，哇，下面或是私讯里面就会有一些骂声或是一些阿酸的出现。阿肥其实只是想跟大家分享我自己花时间去研究出来的一些心得。在汽车音响的路上，阿肥自己本身也还是学习者，那就算了，不管他们。最后2句话分享给大家：在汽车音响的设计当中，没有什么两全其美的方式，有的只是面对现实当中的妥协，
找到适合的折东方案。好了，那今天影片就分享到这边啦。然后，对，这支影片要抽奖。来，刚才影片看到了这一个指正店呢，阿肥是直接买了1盒回来，所以呢，里面应该还有个5片左右。如果你刚好也是跟阿肥一样是408，或是呢你想要指正店的朋友，在下面留言抽奖，抽奖了3个，订阅阿肥的频道IG、FB抖音、YouTube 都可以分享影片给你的亲朋好友啊。最后面抽奖的时候会检查哦。第3点，在 YouTube 的影片底下留言，阿肥我要指正店，就会抽出总共抽出5片，然后每人就是分1片。那如果是408的车友的话，在留言处就是阿肥我要指正店，然后写408，阿肥呢会在你们中奖之后呢，再送你们阿肥自己画的，就是在中置喇叭那边的电圈。只要你不是买原厂 Focal 的中置喇叭，你几乎都一定要做修改，所以就会需要这个电圈。好了，那今天影片就分享到这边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追踪我的 IGTV， 每周1、2、3、4、5、6日晚上的6点都有可能会上面。我是阿肥，我爱你们 ，See you later， 拜拜。用心去感受真实的体验，每一个瞬间都有不同画面。鼓声的旋律在耳边响起，跟着阿肥走梦想无限的奇迹。